好，最后一步呢，我们让 ChatGPT 帮我们想一下，根据我们设计的需求，我们应该实现多少个页面？这也是产品功能层面的。然后我们先写，因为我们需要考这个核心功能的需求，所以我们就直接在这儿写吧，在输入框里写吧。好，这个地方可能会有点小，我念着大家，我念着我一块写啊。就是以上功能啊，就是当前它给出的这些比较全面的功能。以上功能比较全面啊，然后目前只实现如下核心功能，然后冒号，然后换行啊，shift 加回车就是换行啊，换一行。然后我们把之前我们电子书里面的这些功能给它拷贝过来啊，多换一行啊，粘贴上，然后再 shift 加回车换行。好，我们继续写。好，这些核心功能，你分析需要多少个页面？每个页面都有哪些功能？啊，按条目列出。啊，你看我们这次提问的内容非常非常多哈，对吧？得有至少得有100多个字了啊，甚至200个字了。好，我们发送。好，他开始给我们说了，首页，啊，博客详情页，用户注册页，用户登录页，我的博客列表页，创建博客页，编辑博客页。好，一共7个页面，我们分析看一下啊。首页，博客列表，展示最新的博客文章，包括标题、作者、发布时间等等这些信息。然后分类导航，按照分类进行导航，允许用户选择特定的博客分类进行浏览，然后搜索，提供搜索框，然后搜索详情页，展示博客内容、标题、作者及发布时间和正文内容。点赞功能显示点赞的数量，收藏功能好，然后收藏博客，评论啊，这儿有这个评论，还有回复啊。这个回复它这儿是写了，但是我们没有实现，因为回复呢，评论加回复，回复加评论，这样套来套去是非常非常麻烦的一个功能啊。我们这儿没有啊，如果说大家有需求呢，我们后面可以再继续在课程里面去补充这个回复功能啊。啊，用户注册页啊，注册表单、注册按钮啊，然后登录页啊，然后我的博客列表啊，什么搜索呀、删除呀、编辑啊，然后创建博客页，还有这个下面这个编辑博客页，创建你看内容，然后分类对吧？下拉菜单，然后发布按钮，然后编辑也是，一共是7个页面。其中其实最后两个创建博客和编辑博客这两个其实可以合并起来啊，都是一样的格式，对吧？无非一个是从零开始创建，一个呢是编辑现有的内容是一样的，但这个不是很重要，合也行，不合也行。OK，他做的还是比较怎么说呢？就是比较准确的。就是虽然说我们之前一直在提醒我们这个课程很具有挑战性，然后可能每次回答都不一样，但是这次这个回复我感觉和至少是和我之前备课的时候的那个产品效果是基本上类似的。当然也有可能是跟我们当前的这个需求啊，并没有那么复杂有关系。这个地方大家不要诟病啊，说你的课程能不能搞个复杂项目？哎，这你就错了啊，因为我们是要学一个 AI 这个新东西，本来就学新东西，你再搞一个复杂的东西，你这不是难上加难吗？你想学会还是不想学会啊？所以我们得先从简单的开始嘛。如果说你在实际工作中，你的需求稍微复杂一点，稍微复杂一点，你给这个 ChatGPT 它生成有可能会生成的东西和你想的不一样，这个没有关系，这个我们之前就遇到过，这个没有关系。它的东西，我们说它的东西产生的东西是极具有参考价值的，极具有参考价值，并不是说它说什么你就做什么，还是需要你个人的专业能力来去分析判断。它只是帮助你去提效，帮助你是快速生成一些极具价值的内容而已。好，我们接下来呢，就根据它生成的这么几个页面，然后来去做设计，来去做开发。小结一下，关于需求，首先是列出需求大纲，先大纲再内容，然后去提取核心功能。啊，我们这大纲呢太全面了，我们不可能全部做下来啊，所以我们提取核心的基础的功能，我们去实现。当然，大纲里面的详细功能，你也可以继续去提问它，然后让它去帮助你继续生成。好，然后接下来去设计页面，我们去
根据需求设计设计几个页面，有了页面我们接下来才有目标，我们才能去继续去做设计做开发。